这一辈子我真的我觉得一个最不值得的地方是在去法国的Louvre。哦，怎么会？啊，这怎么了？啊，我真的觉得不好玩呢，因为第一个东西，不是第一个观光客要去的地方吗？是的，对，但是没有那么好玩的，因为第一个东西是我没想到这个地方是很大。发现你没有留胡子比较帅呢。哦、oh, ，Thank you。你已经很幸运，你可以走到最前面呢。我们都每次去看蒙娜丽莎，他都超多人在看他的。你知道我等了多久吗？快三个小时，所以我可以靠近他那么近。哦，这个该轮到他了，三个小时。很多人说话，半天的时间在地下。那地下你手机没有什么电，你不可能会打电话给朋友啊。那我跟女朋友一起去的时候，我迷路了，所以我也找不到他。而且法国人他们不太喜欢说英文，所以他们都不理我，所以我也找不到女朋友啊，我找不到出口啊，人很多，然后就是好像我刚刚说要等三个小时的时间，所以你可以靠近那个蒙娜丽莎，但是靠近就是也看不到她的微笑啊。对啊，就是因为她真的很小一个，我真的讲说她远处看大概比这个还要小，对，比那个小，对，比那个还要小。所以刚刚是你那个地方，是你站那个最可以靠近的那个地方，蒙娜丽莎那个后面呢，很远呢，网路看就好了。我跟你讲，他就有点像这样，然后戴望远镜，他就有点像这样，这边围起来有没有？然后蒙娜丽莎就在里面这样，然后就大概是那四比那四个还小。然后他说看了蒙娜丽莎也没有在微笑。因为他人多，他不高兴。太过拥挤。嘉丽来家，来。在望远镜啊。然后还有罗浮宫人多的影片嘛，给大家看一下，罗浮宫的超多人。哦。哇。每天都这么多人，因为外面人很多，然后画里面人也很多。蒙娜丽莎，就他，所以每一个这个小的房间里面有那么多人呢。他不是说蒙娜丽莎自己一个房间，他是就是在刚才这样很多的画。其中一幅，而且画里面也好多人，所以看起来就整个就是好密密麻麻。可是我讲真的，如果喜欢，比如像我喜欢看这种东西，所以我每次去都还是会去罗浮宫。然后他的每一幅画都有很多这个作者的特色，跟他就我觉得是很细腻的啦，还是蛮。可是人那么多，你想要站在一幅画前面好好欣赏，你就会这样子也很困难，一直被挤啊。如果你只是针对蒙娜丽莎的画，那就不建议去。但是如果你是想要去看那个时期的作品，跟那个时期发生什么事情，都可以从画上面看，你就可以去，因为它很多东西可以看。对，还有你知道，在英国有很多值得去的地方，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地方不值得去，这个地方就是在这里。啊，不值得吗？我上次这个是九十镇。而且这应该也是外星人去的吧？嗯，就我住了英国四年多，就没有去过这个地方。然后我女朋友就那边迪士尼说我们一定要去那边，那个姐妹说地方很棒，这是外星人做的。我说是什么外星人做的？拜托，我看这片就是石头而已啊。那个时候我们住在伦敦，在伦敦要坐火车到 Salisbury， 这个要两个多小时。然后在 Salisbury 要坐一个公车，要差不多30分或是40分，其实还好。但是你知道我们到那边的时候，那个地方很远，然后不能靠很近。然后我觉得看了其实没怎么样。而且听说是不是看起来很小，就很小，然后就几个石头而已。但是我女朋友旁边说：“哎，好美，好美，超级美，哪里美？”你就看我的照片就没怎么样。对，因为我们那时候也是本来要去就被阻止，他就说你千万不要去，因为旁边都没有东西，然后而且因为它远远看就很小一个，然后、就是、那个照片就我拍了。就普通，这个的问题是因为我住他的旁边，我很多次去叫他去过去那边，我看了很多次。我就说是不是这个的问题是你去，所以是你摆上去的，有可能去南部的时候，你去这个地方，你那边花大概10分钟的时间，然后没有旁边的地方可以去可以看，所以南外不值得，所以你要下去看5分钟以后你离开。就是浪费那个时间，因为他不是说他附近还有其他景点，没有一些周边的，你去就是只有看这几块石头，而且你也不能靠近它，好像蒙娜丽莎一样，你的距离很大，一年一次就能碰到那个石头，一年一次而已啊，
所以其实那个就一年一次可以碰那个石头。对，一年一次有一个，我忘了是。哦，所以它还是有个范围，你不能走进去这样。No no no， 它有两个 fence， 它怕有两个地方，对，不可能。所以一年一次，他们会这个 fence 把拔掉，然后你可以靠近它。觉得我现在要讲这个地方，很多人应该会就是抨击我，但是我个人真的觉得，就是有个地方真的不值得去，就是迪士尼乐园。抨击他？怎么会？哇，怎么会？对，好买哎，每个设施都要排两个小时，然后但是你不会玩呐、啊，你要先去拿卡，拿什么卡？你要进去就要去排快速通关的卡。我那时候是去美国的迪士尼乐园，哦，美国的。对，然后那时候想说就满心期待的去。啊、你嫌太大太远，你就去香港的就好了、啊，距离都很近。可是那时候就去啦，都已经到了，而且坐飞机坐那么久，就我带我弟弟去，这样我们两个人去而已。弟弟扮成那样？不是，我弟弟是去年那个。然后我们从头到尾觉得最尽兴的就是沿路跟一大堆卡通人物拍照。你是去 LA 的吗？对啊 ，LA 的。然后那时候真的觉得说，哇，我花了3000多块钱的票，然后进来，然后一整天下来玩不到5个游戏吧。那就是因为你要早点去，然后要去抽那个 Fast Pass， 因为它的每一个它有一些游戏会有快速通关票。哦。可是你要那不是要加钱吗？不是，那个是 VIP 票，那个是环球影城的。都把这两个搞错，迪士尼的是你拿了有门票，要到每一个游戏它的对面会有快速通关票，但是不保证一定抽得到，因为有些热门的中午以前都全部抽完了，而且一张票它比如说你现在抽了这个游戏之后，它的票上面会告诉你你下一次可以再抽快速通关的票时间是什么时候，通常都是隔2个小时你才能再抽下一个游戏，那这样就会很赶，你看没那么大一个园区，你如果抽了这边，抽了这边，你这样如果说你这边还没玩到，就你那边时间到了要过去怎么办？你但不可能第一个游戏然后去抽最后一个啊，因为可是他的游戏时间都是比如说什么6点到8点中间回来，嗯，他会有一个大的 range 或是什么1个小时之间的 range， 你一定可以玩得到。迪士尼是值得去，你把那板子给我吃掉，生气。那我必须讲说，日本。冲绳的水族馆，这个因为我那时候我就是去年我为什么很累？我第一次去了嘛，然后我想说好，我一定要去冲绳，然后我就问每一个台湾人说去冲绳要去哪里，他说是水族馆，一定要去，一定要去。那我跟我日本朋友说，那我去，我已经到那边，我说我隔天要去这个水族馆，他说你一个人去？我说对啊，他说你怎么去？我说我要坐公车。他说：“你确定吗？你不要租车啊，还是怎么样？”我说：“反正有公车，我就坐公车吧，应该还 OK 啦。”其实我过去很顺，坐公车差不多2个小时，然后也没有很远啊，就是对美国人来说，它是流转，你知道吗？流转很小的地方，最边边哎，所以就是从头南到哦，很远。对对对对，对我们那个是很上面啊。对，对我们外国人来说，这个不远啦 ，OK 啦。反正早上去了，然后到那边的时候，我大后悔了。我跟你讲，我去那边我拍很多照片，但是我不是因为我想要留一个回忆，我是因为我看不到对面是什么东西，我还要这样拍一下，到底他们在看什么东西。哦，超级夸张，人挤人。你这么高还看不到？对啊，我有，但是他都这么高了还被挡住，人真的很多。哎，我在那个栏杆上站起来，他每半个小时，几乎每半个小时就一场表演，几乎每半个小时就满了。到最后，我就在那个栏杆站起来，这样拍那个影片，我就拍了这个。让我们看一下，也有啊，拍得很好啊，对啊，好棒啊。但我只有拍那一段啊，因为那个警卫他就走过来说：“你不能在上面这样。”哦，就一下就要下来，怕你坐坏他们的栏杆呐。对对，然后你想说，好都好，这边已经人挤人，然后要回去了，对不对？回去，我跟你讲，通常那个公车是2个2个这样坐，对不对？回去的车程完全不一样，坐，那你就想说啊，等一下就 OK 了。结果那个司机走过来。在我们每一个人走廊的中间再拉开一个椅子，就给在一个人坐你的中间，哎，右边是一个都流臭汗的人，左边也是，你们都这样黏在一起。那你干嘛坐公车？对啊，塞车。我已经坐公车过去，我怎么回来？没有，我跟你讲，你去冲绳你就真的要自己去租车，因为在冲绳租车非常非常的便宜。
你租小台的那一天也才没有多少钱，我们租九人八一天的2800，但是他可能没有驾照啊，那国际驾照去换就好了。没有没有，台湾的驾照也可以。对，他只要翻译，你只要翻译成日文就可以。我是怕他连国际都没有。我没有，是他没有钱就对了。然后再加上冲绳不是只有海洋馆呢，因为他旁边还有植物园，然后还有蝴蝶馆，然后他附近旁边。很漂亮，你还可以喂海豚，然后还可以看到整个就是冲绳的海边，超美的。嗯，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只要动动手指就可以给我们很大的鼓励哦。记得要按下铃铛，让你收看最新的影片哦。如果还看不过瘾的话，记得去点选这边影片哦。